我跟你讲，英子，你那些歌不能听了，我再听我就真的上头了。花样北城歌，说实话，歌好听吧，好听，但是就是他妈的缺少一点势力气势。来，有没有小班长的队友给我上一上来，往前走。欢迎刘元哥呀、虽然人心最难懂啊。欢迎华哥，华哥这是醒了吗？虽然在花海中啊，人生难免有波澜。欢迎小乞丐来，欢迎王森。山只已经有儿郎，有朋友为伴。好，女人都让朱伟拱了。上百万一宿没睡，不是哥，你给哪了，大哥？你这是一宿没睡要去上班了吗？来，有没有队友来？小巴掌给我上啊！好吧，好吧，那花哥你挺辛苦啊，哥。啊，吃一颗瓜子啊。欢迎大馒头，好吧好吧，那华哥你是这现在就要这出发了吗？来，还有没有能给老弟走走，能给老弟甩甩的再飘一飘来，给老弟再搂一把，让老弟再赢一把，行不行？没事，给英子刷点不辛苦。哥，你要这么唠嗑没毛病，哥。华哥，你这里给老弟破个千行不，哥？行不？给我破个千好不？你咱俩也有一天没战斗了吧？一天咱也有一天了吧？咱哥俩。你老弟战斗一把行吗？英子你疯了、我们这样的男人真心可比月明啊。欢迎啊，今天消费300了，改天呗。花哥再消费100呗，四季发财行不，哥一年有4个季，行不行？咱俩商量商量行不？你这你再消费90就都不用100，行吗？行吗，哥？帮个忙。两个男生在唠，行不行，哥？我感觉啊，真的，咱哥俩之间的关系呢，不能说处得多深，因为咱俩刚认识，也没几天，3-4天。但是呢，咱哥俩从第一天开始一起并肩战作战的时候，哥，我就明白你这个人，就是你绝对不会让老弟难堪，对吧？就高低了，就是老弟这把说就是想上个签，就是这股没有大河，今天说实话有点拉票，有点懵逼。